一座巨大无比的高山，竟然在水中飘动着，而现在它的前面就是一个超大的瀑布。正在下方的阿鲁等人如果被砸中，就连耶稣都救不了他们。阿鲁目测了一下这座山最少有5000米高，如此大的体量，他们在其下方根本无法躲开。阿鲁马上打出一记腿刀试探，但那山体只是破了一层表皮，那种程度的力量完全无用。他把希望寄托到了萨尼身上，因为这家伙不是说可以反弹伤害吗？要不用你的招式看看有没有用吧。萨尼说：“你们真是很会开玩笑，虽然我可以反弹伤害，但我的头发可是有承载极限的，一般的攻击只要不超出极限范围，反弹回去当然没有问题。”但超过那种重量可是会被直接砸死的。不过萨尼的头发确实很强，他总共30万根的秀发，加起来可以承受9000万吨的力量。以后随着他的成长，可以继续变强。但现在他可挑战不了这座几千亿
生生的将瀑布打穿。如果现在他用双连钉拳打向萨尼，他在用非凡反弹伤害回去，那种伤害将会变得非常可怕。而现在萨尼最高可以反弹出30倍的攻击力。此时阿鲁已经蓄力完毕，双拳直接砸向了萨尼。随着体内的能量爆发，萨尼将所有的输出发射到了大山的底部。最开始仅仅在山体中开了一个小口，他们的心里也是直打鼓。在等待着命运的审判，但阿鲁的钉拳是从内部瓦解并倍增的招式。此时大山正迅速的开裂，随着轰隆隆的巨响， 山体彻底的爆炸开来，化成了无数的小石块。如此一来，对他们再也构不成致命伤害。而正是这番操作，也让瀑布之后的入口全部呈现出来。但是那些碎石还是非常危险的，他们必须要尽快进入。可因为阿鲁的过度消耗，他已经站不起来。还有一些余力的萨尼只好带着他们两个快速的飞向了那个洞口。碎石如雨点般落下，他们的心也是提到了嗓子眼。当那些石头落下之后，已经不见了他们的踪影，只剩下了一堆乱石。而他们也在最后时刻进入了山洞。不过一通操作下来，他们两人也完全透支了。 萨尼更是直接躺在了地上。接下来，他们需要得到食物的补充才能恢复，要不然缺少能量的他们很有可能会死在这。但他们身上已经没有任何吃的。在这个时候，小松站了出来，他知道在这里有一道美食在等着他们，那就是藏在这洞中的闪闪丝足鱼。但是如此弱小的他，能够取得那传说中的食材吗？